请走啊！
万军的耶和华，你徛起的所在怎样才通意爱？我的心神愿望耶和华的殿院甲分去，我的心肠，我的肉体，向我的上帝求叫。以色列啦，你着仰望耶和华，因为耶和华有慈爱，伫伊有丰盛的救赎。世间情人拢着恬静，天生徛伫伊面前。何其挂虑世间小事，各项问题你想思。上帝降临伊的圣殿，百姓敬天。请咱做伙来吟圣诗54首，同心阿乐天父，自然永活上帝，听谈人民无强无尽，照顾天顶地下。请咱起立吟全首。请咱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白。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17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丁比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倒活，上天，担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名。伊要对遐倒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倒活，永远的活命。阿门。那这请坐。请咱做伙来启用，咱来看启用文第4篇。上帝啊，求你保护我，因为我靠你。我的灵啊，你捌对耶和华讲，你是我的主，你以外我无福气。论到地上圣的百姓，
因是极其好，是我所深深欢喜的。因别个神替我摇花的，因的忧苦要拿过天，因献电花祭，我无要献。我的喙唇也无要提起因的名。摇花是我的产业，甲我杯中的分业。我所应得的，你甲我固守。所让予我的地是伫真水的所在。我的产业实在真好。我要学了迄个教示我的摇花。汝是我的心肠，也要指点我。我常常敬奉摇花伫我的面前，因为伊伫我的正边，我就无摇错。因为安尼，我的心欢喜，我的心快乐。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徛起。因为你无将我的灵魂放下伫阴间，也无互你的性命拄着朽烂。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欢喜。伫你的正手有永远的快乐。阿妹，接下咱再来吟圣诗481首。脱出罪恶黑暗的交界，主我求你，主我求你，立伫光明得自由徛在，救主我来求你，肉体疼痛，你使我勇行，心神软者，你使我活命，脱离我罪正性得你听，求主我来求你，请咱坐咧吟全首。
比行兄的无的暗起，你有着平安行去。请咱做伙按头祈祷。亲爱的主，我感谢你，主啊，你是信实的主，你是永远的石盘。除你以外，阮无别个倚靠；除你以外，阮无别个拯救。恳求主，甲阮创造清气的心，互阮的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感谢主极大恩典的固守甲怜悯，互台湾的疫情已经渐渐稳定。求主医治遐受感染的人，早日恢复健康。亲爱的主，阮也看见因为疫情的关系，致使为的人、为的商店、企业，或者是公益团体，生活经济甲经营拢受到极大的影响。恳求主特别赏赐气力甲稳定，或者拄着艰难困境的人，当因面对挑战的时，阮知主你并无离开因，互因经历你的同在，迄份得胜的应允。亲爱的主，阮也要为着阮的细囝，因将要开学来祈祷，因为因拢还未有注射疫苗。所以，阮要恳求主特别的固守，甲助力保护的掠看，互因拢袂受到病毒的威胁，互阮的细囝会当伫一个上健康、安全的环境来学习、成长，将来真侪你所要使用贵重的器皿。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的名，阿门。第一个就是夺去世间的罪，求你怜悯我。上帝有个就是夺去世间的罪，求你怜悯我。上帝有个就是夺去世间的罪，使我平安。俄勒请圣歌队。
请咱做伙来强守上帝的话。咱先来看旧约圣经诗篇119篇45节。我要行伫宽阔的所在，因为我有讲究你教示的话。接下来，咱再来看新约圣经路加福音第4章16节到21节。耶和华到拿撒勒，就是伊长成的所在。伫安息日，照伊平常的法度入会堂，就徛伫要读。有人将先知以赛亚的册互伊，伊就掀开，找到迄所在记讲：主的神临到我，因为伊用油抹我，互我传福音互丧丧人。伊有找我。互受掠的人讲，因要得到透放；甲痴迷的讲，因会得到国光，来透放受压制的人，宣传主欢喜的年。耶稣合册行这事就坐地，伫会堂的众人拢注目看伊。21节，伊开喙对因讲。迄个圣经的应验，恁今仔日有听见啦？讲到有一种福音会互人得自由，请曾牧师。亲爱的，大家平安。今仔日是一个通欢喜的日，因为咱的教会3个半月、4个月，咱无法度真自由自在，无受限制，会当心做礼拜。今仔日咱所拄到的情景，嘛会通帮助咱来了解，什么叫做无自由，什么叫做自由。当然，牧师今仔日甲恁分享的信息的内容，毋是因为这个情景，伫这个疫情的困迫的下面，限制的下面，咱有真侪无自由，咱无爱挂喙暗的自由，咱嘛无法度真自由。讲我看到人就要甲伊有真亲密的握手，所以咱的生活受到真侪限制。这较简单，因为这是外表，但是咱有真侪无自由，就是咱无有迄种无发脾气的自由。咱无迄种会当真喜乐化、无烦恼、无看虑的自由，你讲是毋是？伫咱的心内真侪时阵，有时有真侪会看虑、困迫，拢毋是咱用咱的理性、用咱的心愿就会通透放。但是主耶稣讲，我来是要互人得到透放，我来是要互人得到自由。原来伫今仔日个礼拜，咱的主耶稣所互咱的这个福音。咱还会记得，福音就是一个大权能，福音就是上帝所互咱的应允甲祝福，福音嘛就是咧邀请人进入伫耶稣的身边，甲耶稣亲近的时阵，来领受一种新的生命的开展。咱用祈祷来开始，咱做伙用祈祷来求上帝将伊的话来开条，互咱听，咱当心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来到你的面前，阮当心自执的时，阮要献上阮的感恩，阮的懊恼。你除去最限制，互阮会当阁恢复一个教会的做礼拜。虽然阮嘛会当伫网络的中间来听讲道做礼拜，总是天父上帝。教会的礼拜毋是干那听讲道，伫网络顶悬有圣经的画面的信息那定。礼拜是一个生命的共同体，就是当时的兄弟姊妹做伙来到上帝你的面前，阮手牵手，阮坐做伙，阮的心互相火热，阮伫你的面前，诚做耶稣基督你的一个家庭，阮会当有听，有亲睦，有交义。至圣的主，阮为着今仔日的礼拜，阮来感谢学了你的性命，你真听阮。阮伫你的面前，要恳求天父上帝，你里面有真侪人因即摆受苦，因为因伫行的中间无自由的权利。
愿恳求天父上帝，互阮伫今仔日享福的时，阮嘛求你纪念济济无得到讨棒的人，即种的主愿你降临，因为你的讨棒、你的平安就是最大的福音。愿今仔日的信息归伫你的圣尊名，传到普天的，互每一个伫惊吓、受限制、困迫的人，因得到怜悯。至圣的天父上帝，互阮做你光明的囝儿，自由自在。亲像迎照天色来陪伴，主啊，这是阮的心愿，也是阮的敬拜。愿主你不但对阮讲话，你阁加添这种自由的心，互阮自由自在。阮安尼恳求祈祷，我耶稣的圣名，阿门。咱当心做礼拜是欢喜的事，但是其实咱应该爱体贴。今仔日伫一个国家叫做阿富汗。因为国家内底受到真多限制，无平安。所以啊，弟姊妹，咱伫这个世间中间，其实这个时代的人所追求的，就是一个自由的生命。所以，自由对真多人来讲，伊是一个普世的价值。对20世纪开始，妇女嘛爱自由，皮肤的色无共款的黑人嘛爱自由，有真多劳工嘛爱自由。有真侪伫家庭中间，互人努力的人，伊嘛爱自由。所以啊，弟姊妹，咱人讲咱是活伫一个，咱感觉自由是一个最基本的人权的世代。但是，咱若静静想，其实自从有人类以来，人拢常常无自由，因为上帝所创造的世间。是一个，毋是讲敢若限制，无应该是奴隶的即种的环境。所以上帝最起头创造人的时阵，就毋是甲人放伫受奴隶即种的角色。圣经内底咧讲起，上帝创造人的时阵，享受人有自由的意志。自由意志这个字，并无伫圣经中间真文字化。但是圣经中间咧讲起，上帝创造人的时，上帝互人有自由的意志，伊会当叫做上帝骄傲荣耀的囝儿，代表上帝自由自在活伫这个世间。所以自由意志是上帝创造这个万物中间独一尊贵的礼物，独独只有享受互人。所以啊，弟姊妹，今仔日咱的礼拜，咱要定心来默想，上帝创造咱活伫这个世间。毋是要互咱受罪的捆绑，主耶稣来到这个世间，伊最应允的今仔日圣经这段话，伊嘛就是咧讲起，伊来是要互人得到讨棒。圣经将讨棒甲自由放做伙，这个字伫起头，自由甲讨棒就是同一个字。你若有读过英语的内底有一个单字叫做自由 （liberation），liberal 这个字。你就知影伫字典的中间的翻译，自由甲讨棒是一体两面，一体的双面。伊这面咧讲自由，但是搁另外一个面，就是咧讲起无受限制、无受奴隶、无受捆绑。但这个字搁有真水，伫圣经内底所讲的，伊就是一个有价值的。所以啊，弟姊妹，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祷讲。我无爱做迄种只有用家己自我做中心的自由，因为对20世纪开始，人类咧追求自由的时，若无圣经的帮助，所追求的自由，基本上就是那强调用家己做中心的自由。我毋知恁有同意吗？所以个人主义、自由主义愈来愈明显。连囡仔嘛咧要求讲，我有人权，我有我的权利。愈来愈侪人用家己做中心，因为追求自由是好，自由本身是一个有价值。但是人若用着无健康的观念甲道路，人真容易将自由变做压制别人的自由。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问咱家己讲：我真侪基督徒。我读圣经，我一生的中间，我敢有真正得到讨棒，自由自在。亲像代表讲，上帝你享受我喜乐的灵、欢喜的灵，
就是互我当欢喜来尊叹，做你光明的囝儿，行伫上帝你的道路甲你的律例。圣经咧讲的自由，是用上帝的义，用上帝的良善做脚踏石的自由，毋是随随便便，嘛毋是迄种用家己最中心的自由。所以，亲爱的姊妹，愿你明白，当咱若甲上帝的自由讲阿门的时，你的生命要成做另外一个境界。上帝要互咱成做一个尊贵的人，上帝要透放咱，互咱的良心来得到健康。所以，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问咱家己，中文这个字随心所欲，欲望有两种的写法。中文的字真有意思，因为伊是象形文字，就是有伊的形。所以欲望的欲，就是我爱的一个欲，搁下面搁放着一个心，意思就是我心所爱的物件，这就是我的欲望。所以，亲爱的姊妹，无论你有认真去想，无论你有用圣经的教示来约束你的心思意念也无，这个欲望拢甲你三角地带。所以耶稣甲伊的学生安尼祈祷讲：，着救阮脱离咧歹，着救阮脱离咧歹，无互这个歹来管辖我。所以，亲爱的姊妹，这是耶稣教咱的祈祷。所以，咱的心爱常常得到更新。甲我做清气的心，互我内面有正直的心。所以自由毋是用自我做中心，自由嘛毋是用家己的想法、家己的需要、家己的欲望做中心。但是今仔这个时代的人无拄拄同意，因为今仔这个时代的人讲，我若无犯法，你插我遐坐要创啥？那用较白话叫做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所以欲望甲自由是一个真要紧的智慧。人之所以为人，人真做一个基督徒有伊必要的生命的特质。当上帝光充满伫咱的内底的时，咱的目睭伫咧拍开，咱就知影什么是水，什么是歹，什么是好，什么是无好。所以，亲爱的姊妹，愿咱所明白的，毋是这个世间的自由。愿咱所明白的是上帝，伊对天灵甲咱讲的自由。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领受这种的智慧。自由毋是20世纪的产物，自由对上帝创造天地的中间，上帝将这个自由放伫亚当甲夏娃的生命、伊的想法的内底。当夏娃要食迄个苹果，当然毋是苹果，是善恶果。因为食迄个善恶果的时，上帝敢毋知吗？圣经并无讲上帝知也毋知，但是我相信上帝知。但上帝是安那无保护夏娃？这是一个真吊诡、一个真奇怪的经文的记载。上帝啊，你若听亚当夏娃，当伊要做毋对代志，你就甲伊手救咧，毋好互伊伸手去挽你落水果。上帝创造人。这对圣经中间最伟大的礼物讲，伊互伊有自由意志，伊决定伊要做什么种的人。但是这个背后，就是咧讲起人的责任，甲人的结局。所以听下，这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定心来到主的面前，咱甲主讨讲句啊，求你甲我做清洁的心，互我内面有正直的心，互我的自由意志是一个健康的良心。人的良心若健康，伊的想法就健康；人的良心若健康，伊的想法就良善就清气。人的良心若破病，伊就开始去想遐5、4、3个，去想遐有诶无诶，甚至伊会暂时无上帝，伊要做什么，拢甲门关起来，上帝无看。但是一个健康的基督徒毋是安尼，伊内面有健康的心，所以代表讲，求你互我的灵魂静养。求你互我的灵魂静养，互我醒起来，抛开迄个捆绑的锁，抛开伫我的生命中间颠簸会做遐个习惯。有时咱无意识去反省咱的习惯，咱若静静甲想，有一寡习惯对咱来讲并毋是祝福。
所以，原咱来到主的面前，咱就坦然。圣经讲坦然无惊吓，坦然的意思是完全拍开，互上帝来检验，互上帝来造就，互上帝来提醒。你要怎样成做上帝伊手中尊贵宝贝的查某囝囝儿？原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来到主的面前，咱伫祈祷的中间，咱甲主讲：主啊，透开我的锁。透开限制我、控制我，迄个锁，特别是黑暗的势力，互你伫人的面前无感觉荣耀，反倒当会感觉见笑的迄个歹习惯。愿天父上帝，甲咱透开，上帝甲恁讲，甲咱讲，你是我宝贝的囝儿，我要甲你透开，你无搁再做互魔鬼撒旦甲你捆绑。对今仔日开始，我要享受你得胜的快乐，我要得胜的能力，我要透开你的思想，互一切捆绑你的拢得到透放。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来到主的面前，咱问咱家己讲：我有受什么种的捆绑？人类的成长过程拄开始是无限制，但是后来受教育、受环境、受道德。受真多人甲人中间所制定的生活的方式，然后就开始受捆绑。人有政治的捆绑，人有文化的捆绑，人有宗教的捆绑，人有民俗的捆绑。牧师无时间真长来甲咱清楚一项用具体的例。今仔日开始，牧师邀请咱为着阿富汗祈祷。阿富汗就是受到真大捆绑的国家，全世界上善。迄囡仔看了有够可怜。这个国家受到一个极端的伊斯兰教，就是回教极端的解说。查某人拢袂使互看到伊身躯任何一寸的皮肤，爱砍甲条条条。今仔日伫咱台湾，咱不可思议，咱会感觉讲，什么时代也有搁有这种的文化。这个国家只有查甫人是查甫人是人，查某人甲囡仔拢无算作是人。这个国家改朝代的时，上艰苦的就是人民。咱台湾人过去嘛捌有这段时间，古早真水好野人的查某囝，细汉出世都爱绑3寸金链，有无？我的阿祖，后来福音就来到台湾的中间，一个真要紧的要求就是，你的查某囝若要读教会学校，第一要紧就是伊袂使受捆绑，爱互伊的脚得到透放。透开伊的脚，迄条布。宗教信仰毋是干那即种的文化，即种的社会风俗的捆绑。宗教信仰应该就是真理。所以了解耶稣所咧讲的信息的约翰伊讲：人子若透放恁，恁就得自由。上帝的灵伫什么所在，什么所在就得到自由。所以，弟兄姊妹。你若无自由，咱应该安尼祈祷讲：亲爱的圣神，请你入我心。亲爱的圣神，请你入我心。咱无自由，就是因为咱无得到，咱无呼叫，咱无呼求，咱无期待上帝的圣神成做你的帮衬。愿天父上帝帮咱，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毋是干那考虑国家的制度、法律的约束、文化、风俗、道德，更较要紧，你会发现伫你的内面，这个心灵的生命有希望吗？呀，这我要甲恁坦然甲恁分享。这礼拜其实我暗时拢困了无好，因为我会受到一寡责任，我会受到一寡事工，所以有时到半暝，迄个事工的交代的责任。会互我感觉毋知要安怎处理，所以暗时会醒起来，毋是惊，是一个责任，是一个毋知要怎样做。所以弟兄姊妹，咱的古早信仰的前辈甲咱讲，伫咱的内心有一个人，迄个人有3个困扰。第一就是伊的情绪的困扰，第二就是伊的欲望的困扰，第三就是伊的思想的困扰。人若爱虚荣，伊就会活伫虚荣的捆绑的中间；人若骄傲，
伊就产生一种互骄傲困迫的人，伊伫真侪时阵就看无别人。所以伫咱的内心中间有真侪，咱需要好好去医治，好好去成长。这叫做伫我内面的即个人。圣经甲伊讲良知，也是甲伊讲良心。其实全世界所有的文化民族，拢有讲到即个人内面有一个良善、善良、良心即个物件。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你静静去思考圣经，求圣神帮助牧师伫今仔日的礼拜，甲恁分享的解说，会当邀请、鼓励、激励恁，恁愿意成做一个受讨棒的人。你嘛愿意开恁的目睭，开恁的耳孔，静静听。你甲上帝的圣神讲，恳求你讲互我听，互我知影什么叫做真正的自由。这个世间所咧讲的自由，无拄拄是真正的自由。因为这个时代真侪人追求爱情，但是伊所用的爱情的方式、甲生活、婚姻的方式，并无真正带予伊幸福。有真侪人追求幸福，所以拼命趁钱，但是当伊有钱了后，伊并无真正感觉伊的生命无欠缺。圣经内底就是讲到这种的故事。撒该的例，好的撒玛利亚人，毋是迄个撒玛利亚妇人人咧抢水，互耶稣啉的迄个故事。有5个情妇，有5个伊斗阵的查甫人，总是无法度满足，互伊有一个健康的婚姻。一个手中有真侪财宝富裕的撒该，但是伊的孤单。伊个无互人尊重的迄个存在的价值，伊感觉伊会见笑。所以兄弟姊妹，耶稣来到这个世间，毋是一个古早的故事。耶稣来到这个世间，是为着每一个求伊的名，讲主耶稣求你怜悯我。所以耶稣的福音会通互人真侪人。耶稣福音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互人真侪人，也即请记得这句话。所以保罗讲，既然有人伫耶稣基督的内面，伊就是新创造的人。所以兄弟姊妹，每一摆做礼拜，应该拢是更新的礼拜；每一摆做礼拜，拢是一个成长的礼拜；每一摆的礼拜，拢应该是互上帝的话透开我手中的捆绑的锁链。互我真侪上帝伊手中荣耀的囝儿，君尊的祭司，愿主甲咱三甲伫地。所以今仔日个礼拜真要紧，就是好好整理你的内底这个自由意志，互你的意志伫上帝的良善的中间，会通亲像鹰鸟天色飞悬，飞到海的尽头，飞到山尖，飞到上帝荣耀的宝座。所有人的自由意志是会当真尊贵，人的意志嘛会当有所为有所不为。所谓自由，毋是讲什么都可为，真正的真自由伫圣经中间的真正自由，就是我有拒绝迄个引诱，我有拒绝迄个歹的捆绑的自由，我会当活出得胜的自由。愿天父上帝圣神栽培咱。咱每一个人拢会通真正感动着主耶稣今仔日所带来这个信息。今仔日咱所读的这个路加福音第4章，伊是什么种的经文呢？这个经文是伫路加中间，伊的福音书中间，耶稣第一篇的讲道。所以有人讲这篇的讲道是耶稣的上任书。就是耶稣来到这个世间，开始要实行伊的弥赛亚的使命的时。圣经讲伊进入拿撒勒，拿撒勒是耶稣出世的所，毋是出世，是伊成长的所在。所以讲，照着伊的习惯，照着往常，伊进入圣殿的内底。迄个管会堂的迄个司会就将这个圣经摕互伊。然后伊拍开圣经，就找着以赛亚书，然后伊就读。伊讲上帝的神
充满我，用油抹伫我的头壳，找紧我去传福音，找紧我去传福音，心中福音。颂扬人有上帝的福音，因要听见上帝的喜年。上帝找紧我去创啥物？去讨棒，互人得到自由。所以，亲爱的姊妹，愿咱对上帝讲阿们的事，咱爱心甘情愿，愿意改变捆绑咱最年的习惯。这个世间有真侪习惯无好改，比如讲啉酒，比如讲食薰，甚至一寡人因叫做毒品吸食者，食毒品的人，搁有就是情欲。虽然有婚姻，但是有真侪人伫婚姻的并无感觉满足，所以有真侪方式，特别伫今仔日个时代，会当看网络的色情的影片，会当看网络的色情的图片，搁有甚至若咧坐捷运的时阵，手机搁会无注意，触落去，毋是无注意，是故意，因为伊心内有真侪迄个欲望，并无健康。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来祝福在座所有兄弟姊妹，主耶稣互咱，无互伊见笑，祝福咱真认真来面对咱所顿着的困难。所以兄弟姊妹，咱愈认真来面对咱家己的生命的真相，咱的生命愈会通活出自由，得到透放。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伫礼拜中听圣经书会读，咱伫礼拜中听牧师解说，咱听。咱倒去了，咱又搁拍开这个圣经讲，主耶稣，我的生命需要你的同在，我的生命需要上帝欢喜的年，我的生命需要好的消息，我的生命需要主你所行的新约技术观念，就是罪人悔改，人得到透放。主啊，求你帮助我，互我警醒祈祷。伫今仔日个礼拜得到感动，伫今仔日个礼拜我得到主你的怜悯。主啊，无伫用温黑暗的关系下者管辖我，中文翻做辖制，其实这个字叫做掌权、控制的意思。圣经讲的限制、捆绑，就是咧讲起伊对我有一种的控制的观念。伊若存在，我就无自由。所以真侪人，伊讲我有食薰的自由，但是另外一方面，其实伊只是无讲，我无有迄种无食薰的自由。所以咱有真侪自由，但是咱无一定是自由。这敢袂真吊诡，真奇怪。但是这常常就是人生。愿咱来到主的面前，咱甲主讨讲。所有的改变是对我的心开始。所有一切的改变，拢是对人的心开始。人的灵、人的情绪、人的想法。牧师用咱的信仰灵修的前辈所讲的迄个希腊文讲 logos moi， 你听甲会神，你会讲牧师，你常常咧卖弄迄个圣经的迄个语言，毋是。牧师会常常讲，这个观念的意思就是，这个观念对我来讲是真有价值，因为伊帮助我知影，我的内面有三项的世界，是一个我袂当无小心去面对，因为我若无去面对我内心的这三项的物件，我就无法度成做一个真实的基督徒、健康的基督徒。所以拄则咱咧讲的，我的情绪，三项的情绪，我三种的欲望，我三种的心思意念，包括骄傲。包括虚荣心，这拢是心思意念所带来的捆绑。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得到透放。主啊，求你互我的灵魂静音，迄个意思就是得到透放。所以今仔日咱的祈祷的底片内底讲，互我真侪应照体恤陪伴，互我当得到自由，飞到极端的所在来条件摇花我的上帝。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个礼拜，亲像代表的祈祷，感动咱嘛安尼祈祷讲：主啊，求你甲我做清气的心，互我内面有良善正直的心。一个人的心若良善，伊就慢慢意识到，迄个无良善对伊来讲是一个真困扰。
一个内心若清气的人，伊若拄着无清气的代志，伊就感觉遐上袂爽快。所以咱若出外去做工课，倒来衫若垃圾，咱就紧紧想要洗身躯，换一条清气的衫，然后困伫迄清气的被单的顶悬。咱若倒落去时阵，咱就感觉讲每一寸的皮肤都在呼吸，都很轻松。所以，兄弟姊妹，愿上帝帮助咱，互咱伫伊的头房的中间脱离黑暗的关系。咱的教会每一摆都咧唱耶稣听你，这就是我讲，带我进入光明的国度，带我进入光明的国度。迄毋是一种的习惯，迄是一种永远的祈祷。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真正得自由。今仔牧师第二个要甲咱分享的这个圣经的信息的主题就是，只有耶稣基督会通互咱得到自由。世间有真侪有智慧的老师，伊会当讲真侪有智慧的观念甲知识，但是独互知识会当有快乐的人，只有一个，就是救世主，就是咱的主耶稣基督。耶稣毋是干那讲道互咱听，耶稣毋是干那将上帝的话开帖互咱明白。耶稣阁加添伊国外的圣神伫咱的内底，互咱活出来。所以，兄弟姊妹，愿今仔日个礼拜是一个受透放的礼拜，将即句话带倒去伫咱的生活。当咱甲上帝讲阿门的时，愿主的人民得胜的画面就甲咱三甲伫地。主耶稣安尼讲：主的神灵教我用油抹我，互我传福音互丧养的人，以找我，甲受了的人讲：恁要得到透放。恁要得到自由，互前面的人得到看见，受透放的人、受压制的人，要来得到透放。愿天父上帝将这种透放的快乐加添伫咱的内底。所以，兄弟姊妹，耶稣邀请咱，耶稣叫咱，是为着要互咱活伫一个自由、良心自由。什么叫做良心自由？良心自由就是你的内底没有那种自我的控诉。有真侪人伊无快乐，就是伊做的代志其实伊知影毋对，所以常常有心内有一个动荡，有一个自责。有时咱看过迄个新闻，杀死人的人走几啊年，后来警察看到真侪努力甲伊抓着，伊讲你终于来了，因为伊等真久，其实。伊常常暗时做歹梦，所以当即个警察来甲伊抓着的时阵，伊反倒感觉安那？伊是一个责任的交代，伊是一个应该有的，迄个温柔的事，无搁再成做伊梦中的噩梦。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耶稣讲，上帝欢喜人的年，4年，天天是好，日日是好日，年年是好年。所以基督徒进入伫耶稣基督上帝的国度内底，上帝的喜年就是开始。所以当耶稣咧讲起以赛亚书内底咧讲起先知宣读上帝的喜年，意思就是当一个人认主归宗，认上帝做伊的上帝，认耶稣做伊的救主。当咱认上帝做咱的救主，迄一日开始，上帝欢喜的年，伊的福音。就入咱的家族的内底，所以兄弟姊妹，耶稣最后的结论讲，圣经的应允今日恁听见，伊的意思就是，恁若接受，这个应允就成就；咱若接受，这个应允就成就。所以耶稣将圣经合起来了，讲，恁已经听到啊，照安尼去生活，恁已经听到，恁若接受。这个应允就成做你的应允。愿天父上帝将今仔日的圣经圣别做咱的祈祷。咱甲上帝讲，我要行伫开阔的所在。和本的圣经头前阁加一个，我要行走在自由宽阔之地。迄只有是和本有的字，剩的其他的圣经拢无自由这两字。但是和本的圣经敢有翻译毋对？无。是因为伊甲迄个文字无的意思，甲伊写出来，迄叫做照着圣经前后文的精神，
所以大笔的祈祷，伊本质意思就是讲，主啊，求你互我的路，人生的路哪行哪看。主求你互我人生的路是哪行哪看，互我自由来行。我咧喘气的中间，拢未做毋对代志。上帝所赏赐互咱自由的心、正直的心，就是安尼。愿咱伫主的面前，第一个祈祷，咱甲主讲：主啊，我虽然有需要欲望，但是我无互我的欲望来管辖。我虽然有欲望，但是我的欲望要真做上帝你的话所控制的欲望。愿天父上帝帮助咱，超越这个时代真侪人，因咧找自由，但是却是无真正享受到自由。愿咱伫主的面前，无搁再有即种的苦闷苦痛。代表讲苦啊！我会做人，就亲像拄则我甲咱分享讲，虽然有妇人人的丈夫，但是伊伫婚姻的生活中间有真侪有可能有受捆绑无满足的所在。愿天父上帝怜悯帮助咱，因为咱是血气的人，因为咱是一个有需要的人，因为咱是一个有情绪的人，因为咱是一个对欲望有回应的人。愿主的神伫今仔日进入咱的内底，常常用满足的喜乐，常常用满足的喜乐来安慰咱的生命，互咱伫主的面前，咱无搁再真做一个无能力的基督徒。自由就是一种的欲望，心所爱，但是自由需要一条正确的道路，一生无外错。愿天父上帝讨帮咱了后。上帝搁予咱一条道路，上帝讨帮咱了，上帝搁予咱一种的道路。人最大的危机就是无知，所以保罗对哥林多教会的责备，哥林多教会的责备，就亲像几礼拜前牧师用犹大书20章21节，迄是初代教会的即个危机，因的错误。保罗伫哥林多第8章前书第8章第7节安尼讲：这个人的良心破病误会。圣经讲，他们良心既然软弱，就污秽了。这个软弱，这个字本身就是破病，有破病的意思。一个人的生命若破病，伊就无法度抵抗外来的这种病菌的攻击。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咱不但有信。咱阁有健康的灵踮伫咱的内底，阁有健康的思想，有清气的思想。上帝帮助咱，这就是福音的能力。既然听见主耶稣基督福音，甲主讲：你到天国的时，求你纪念我。连迄个大贼狗伫十字架顶悬要死的迄个，甲耶稣当顶十字架迄个歹人，伊嘛讲：当你到伫天国的时，求你纪念我。耶稣就马上投放伊，耶稣就马上接纳伊，耶稣嘛带伊同齐到伫上帝的怜悯的施恩宝座。所以，爱的姊妹，不是上帝不能，而是我们愿不愿意拯救、甲投放、甲自由，盖在伫咱心中，是不是愿意甲主讲？主啊，我愿意。这就是耶稣甲咱的祈祷。求你救阮脱离迄个歹，这个原文这个歹，伊的意思毋是咧讲起魔鬼。这个歹这个字，伫列丁文，伫圣经的起头，伊本身是一个不幸的情景。求你拯救我脱离迄个不幸的情景。这个解说就是一个真出名的牧师，叫做奥古斯丁。这个人会当讲是初代教会足要紧的有智慧的一个讲道者甲牧师，但是这个人的人生的前半段是荒唐、纵淫、一生堕落，但是上帝的神拯救伊的时，伊的生命得了逃放。后来伊才做初代教会足要紧的圣经的解说者。甲生命的领导者，所以读到主耶稣基督的这个祈祷书的时，伊看到伊家己的过去的受捆绑，好亲像真请赢，但是伫伊的一切无正当的欲望的中间，伊才发现其实伊是一个亲像犯了麻风病的泰国人共款。
主帮助咱，互咱离开一切邪恶的力量。这个力量代表什么？这个力量代表伫咱内底真多遐歹的想法、遐情绪、遐扭曲的欲望。愿主耶稣帮助咱。伫今仔这个礼拜中间，咱甲主耶稣讲：主，我将我所有的心神内面的这个，无论是我的理性、感性、我的情绪，拢交伫你的手中。主，你帮助我，互我伫你的福音的中间得到透放，得到医治，得到自由。主帮助咱伫伊的面前，咱真正得到自由，因为主耶稣召咱做伊的学生。最重要就是要互咱荣耀上帝的名，嘛要互咱常时得到丰盛的活命。所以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无论什么种的情景，无论什么种的境遇，咱拢重视最上帝重视的行志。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讲的听的，拢平平得到上帝的造就。咱伫主耶稣基督的面前讲：主啊，求你怜悯我。这就是今仔日的回应的祈祷。伫咱的礼拜中间，咱将咱的软弱，将咱不为人知、毋敢互人知影迄个习惯，咱认真面对伊。你将即个你家己无法度处理的习惯，你归落来，你恭敬，你将即个习惯交主耶稣。你甲主耶稣讲，将即个歹，甲你当定伫十字架顶悬，主耶稣透放我。呀，这个祈祷真重要，这就是咱重生的开始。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主耶稣基督的福音的内底，咱的灵魂得到静音，咱的灵魂得到醒起来。咱重新知影讲，我来到这个世间，原来我来到这个世间，毋是一无所成。我来这个世间，原来最重要的一个存在使命，就是荣耀创造我的天父上帝。互世间人知影讲。这个遮尔歹的人，遮尔软弱的人，遮尔无路用的人，上帝嘛听伊，主帮助咱。因为对今仔日开始，自由就是咱的记号，自由就是咱的记号。人伫咱的生命中间看到耶稣的作为，咱就看到救恩的记号，咱就伫主耶稣基督的面前，活出上帝同在的良善。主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主讲。主我愿意，主我愿意，主你若肯，我就要得到透放；主你若肯，你就要互我用福音来得胜。咱同心来祈祷。主你的囝儿查某囝自执伫你的圣殿内，无比这项。调见你的面更较重要的事。当阮调见你的时，阮坦然将阮家己本身无隐瞒带到主你的面前。当阮拍开阮的目睭仰望你的时，主啊，求你怜悯阮伫地上中间所拄着的困迫，互阮无搁再做奴隶受限制，伫黑暗的关系中间脱开。愿你怜悯帮助。特别互阮的细囝，伫主你的保护遮坎的内面，因一生正做一个尊贵的自由的人，无任何政治、文化、风俗，侪人的价值观念错误的扭曲，来影响捆绑因。所以，互阮的囡仔一生为你来活，阮本身嘛要安尼来做。阮伫你面前同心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来吟圣诗来回应今仔日上帝的话。请咱做伙来吟圣诗102首。主耶稣放下你宝座免流，为着我降生点地上，总是必利行客馆无所在，通赢子我主点迄内。
请来离我心主耶稣，离我心有为做宝座，请咱起立应全手。主耶稣放下你和牛，你听我掌声敬地上。总是别离眼，给我无所在，红叶子我注定起来，请来入我心主耶稣，伫我心有陪做宝座。圣城门大开，来听万音声，因着永驻着回忆，总是主讲说，地为我地上，刚强兵来对我友，请来入我心主耶稣，伫我心有为做宝座，为着有时候互你有空大，你因那天那来生活，总是主耶稣演奏。请坐，请咱准备奉献。
这请这平安礼，请曾牧师。所听啊，这今仔日咱足欢喜，对美国倒来温牧师、牧师娘因解封足久但是解封了都拄着咱的疫情较严重所以无得甲咱做礼拜。今仔日温牧师、牧师娘甲咱做礼拜，咱家拍鼓欢迎愿上帝上帝纪念因的生命，因为因伫美国无会一段时间了，有感觉讲有真侪因的亲人甲对台湾去的留学生因倒伫台湾无需要有一个负担，就是继续坚固因的灵命，所以牧师伊倒伫台湾，退休倒来伫台湾，嘛要继续做这种关怀的工作个另外就是这个牧师娘的姐姐甲伊的囝。上明兄，其实上明兄是咱的会友呢，上明兄甲伊的公主上细呢，今仔日伫咱的中间，感谢主，耶稣听恁足欢喜，上明兄真客气，昨敲电话来问我做礼拜几点，伊也无甲我讲，伊直接甲我讲，我啥物人，佮甲我讲，你明仔载几点做礼拜？然后佮我问讲啥物人讲道，我讲你要做礼拜，佮问我啥物人做讲道。我感觉足奇怪，中间我就因讲是安那吼，检查伊个加载是伊啦，无若种外来讲，即个牧师可以遮尔问话，遮尔甲先无欢迎人的款安尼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即个礼拜对咱来讲是通纪念的日，也愿天父上帝亲像咱今礼拜的祈祷，祝福咱会当脱离迄个捆绑搁较济的平安，甲咱三个地地，咱真欢喜今仔日咱拢倒来伫咱中间我敢大胆甲恁邀请，就是因为咱有接到公文讲除了80个人在室内以外，县政府互咱教会中华中会的公文是写讲可以到100个人做礼拜所以咱的教会是一个有福气的教会咱的狮子拢免烦恼讲即个咱的空间的问题上帝祝福咱。上帝祝福咱，咱做伙来行平安礼进前有几个祈祷，有几项祈祷。咱首先来为着咱来行平安的祈祷，咱做伙祈祷。至圣的主，阮感谢你，你赏赐台湾，你极大稳定。虽然伫这段时间有真侪人为着没有疫苗来注射，用射针。来烦恼看路，这是上帝你有愿恩待台湾这个国家。伫疫情扩大的时，你有愿保守真侪政府的行政人员、医疗人员，因尽心尽力，互台湾伫足短的时间来受控制。主你嘛，台湾真侪唯一真少数无Delta伊这种的病毒来大的冲击的一个国家。至圣天父上帝，阮为着台湾的平安甲将来，恳求天父上帝伫阮行平安礼时，你的平安真正是临到着这个国家。专为着全世界有真侪受苦的人，特别遐的囡仔、孤儿寡妇，特别为着阿富汗的姊妹、妇女甲囡仔，因面对一个因无法度有平安的这种的资格的新的政权。求天父上帝怜悯帮助这个国家，主啊，一体受苦，百体同受苦。主全世界拄着这种的捆绑搅搅的国家，主求你的公义的手来保护遮的无营养品、无食物、无生活、无经济能力、无尊严的遮囡仔甲负责人。主求你帮助这个国家早一日天光，主。当阮咧行平安的时阵，阮用因做阮的代祷，阮用因做阮的功课，因为阮看见别人会受苦的事，阮也点，阮就是一个无灵魂的人。主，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帮助阮的教会，常常为着伫行遐中间受捆绑的人来祈祷。愿阮的祈祷正着你的手透开人捆绑的锁。互人得到自由，阮伫你面前安尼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来首先为
来为着囡仔，咱的青少年、青年，因新的学期要开始，咱来为着因祈祷。咱牧师先带所有学生祈祷，然后才为着要升学、升国小、升国中、升高中、升大学的囡仔祈祷，吼。咱今仔日的祈祷，咱就无亲像往年，咱拢来到头前，逐个人拢做伙祈祷，吼。牧师先为着所有咱做伙，恁牧师咧带祈祷的时，你的囡仔若拄还搁咧读册，你通牵伊的手，甲用牧师的祈祷。你甲上帝讲阿免，吼，咱做伙来祈祷。主，阮感谢你赏赐阮每一个家庭拢有细囝，每一个家庭拢有养育囡仔的阶段。主，阮特别为着家庭中间有囡仔伫成长受教育即个阶段的父母来祈祷。愿主你赏赐因有圣性的权柄，互因会当真侪囡仔的生命的老师。互因的家庭真侪囡仔第一间的礼拜堂，主啊，毋是干那带囡仔来到圣殿伫教会做礼拜，互因的家庭就真侪养育囡仔的圣殿，亲像细囝主耶稣伫约瑟甲玛利亚的身边来成长大汉。主，祝这囡仔伫新的学期开始的时，主，阮的囡仔已经真久受到这个疫情的控制，常常伫网络的顶悬咧上课。主啊，求你帮助所有这囡仔，因为这囡仔需要面对面有交陪、有实体的教育，因为将来这囡仔拢要进入社会的每一个角落，所以同学甲同学中间的团体生活，对因来讲就是未来的社会生活。愿天父上帝，互阮的囡仔，因伫这个小小的社会，未来的社会。因会当表现出来主耶稣小小的样歌，因带有主耶稣你的荣耀，互做因的身边的同学，也未捌福音的好处的囡仔，我会当甲因同得到福音的滋味。主愿将新的学期交伫你的手中，愿主你的圣神祝福所有的囡仔，因伫课业的过程中间有充足的智能、智慧，佮有圣神所带来的圣洁的品格，互这囡仔。进入伫学校，无受到歹的影响甲污染。愿天父上帝你帮助所有的学生，互因伫学习的过程中间，知影责任甲本分，祝福因用因的学业做因手中真要紧的侍奉甲因的工作。求天父上帝祝福所有这个就学的囡仔，愿伫你面前同心祈祷，我叫所有圣名，阿门。过来，牧师要首先要来请。这个诚心来头前，吼。教学人来祈祷，阮知影囡仔的智慧的调节，因的基础是真强的。主要说你讲圣名讲对伊的上帝，你将你的真理放伫伊的厝内底。阮知影受教育是高等的家庭，诚心会当当着智慧跟真理的甘甜。这个囡仔充满智慧的灵，叫做伊的歌，伊所来的福音话，像像这种小的你所修水地一样的体验，在你的面前之中，是很圣的，你要来做圣的。阿门。过来，咱请齐轩以恩佑勋无来吼，以前嘛无来，无要紧，以前来才搁家祈祷吼。咱来请齐轩甲以恩。主啊，你的面前将祈求交在他们的手上，主
主啊，从伊而把你的有个信，主啊，你的圣名来做这个圣诞里面进入，所以把主你的圣经团的灵魂体拢这个成长，主啊，当你的成功一日的成长的是，上帝你的主来，上帝你的能力也拿给你，我伫你的面前将这个圣诞把你的手中，把主你互伊初中这个阶段开始找到因人生的方向，人生的目标。找到伊个上帝你所手术伊个文字伫生命内底，开始思考批判因将来所要行的路。主啊，求你手术你个能力，互伊伫后人间，因特别伫青少年的天地顶上有清气的灵。主啊，你保守照顾，这个世间在这里圣洁的地方，阿咱就是多个所信。来，过来请乔。乔安吴宗奇建议伟泽今仔无来哈。来请仪容仪乐，今仔过来，咱来为着仪容仪乐来祈祷，仪容仪乐这边来，所以咱伫你的面前为着先大学的仪容仪乐来祈祷，感谢你手术因拢找到因所欢喜，因所期待的做的，主啊，这个开始就是要期待进入社会，愿希望上帝互仪容仪乐伊对心中所选择的。人生的方向，会当有上帝你的祝福，每一条路拢会当行到上帝你期盼稳定的所在。愿主你互伊所踩的标，会当自身自成一咱一致。愿伊袂上帝祝福因，伫这个阶段顶来学习，我有上帝你的祝福同在，咱可以做好我所信。阿门。当咱互相甲咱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的事，咱嘛纪念咱教会也有因为工作的缘故，业者出外，袂通倒来到伫教会做做礼拜的兄弟，愿主会听也甲因三个伫地。愿主耶稣会听甲咱三个伫地。愿主耶稣会听。诚做咱的瓦靠，伫咱惊吓的时，伫咱软弱的时，愿主的圣神甲你讲，我听你，耶稣听咱。
主，阮感谢你，你伫这个大家庭，你做阮的主。主，阮感谢你，你伫这个家庭用你的疼来陪伴、来扶持、来充满。主，阮感谢你，阮为着今仔无伫阮中间，伫网络顶观做礼拜的兄弟姊妹来祈祷。主，阮对因讲，耶稣听你，愿主你听见阮的祝福，你就将这份的疼也放伫因的家庭的内底。主嘛为着阮中间，若有人拄着讲袂出来的吐气，因伫生活中间所拄着的艰难，主耶稣，伫阮还要祈祷之前，你就已经看见因的需要。愿你搁活了后，你的灵进入因的家庭内底，拯救因，享受平安。主耶稣，求你怜悯帮助阮。主，你是阮一生最大的祝福。主耶稣，求你纪念所有忧苦、艰难、软正的人，毋是干那单单阮的教会兄弟姊妹。主，你怜悯所有伫这个世间找无人生道路、失去愿望的人。主，享受愿望，享受信心，享受你的主爱。咱甲咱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耶稣听你。牧师伫这个所在，耶稣听你。牧师伫这个所在，要甲咱的青年，甲因讲，你们很棒吼。今日咱的礼拜堂是昨咱的青年吼，10几个青年，昨下到了，就来伫教会，因拢总消毒过，佮甲咱的椅仔拢恢复吼。咱真欢喜，讲咱的教会有遮尔好的囡仔，咱甲因拍拍手吼。这个囡仔真正真乖吼，上帝互咱足福气，因为咱有遮个青年，遮个囡仔，咱下面来请打扫，佮拔草啦。咱3个外月吼，教会安尼佮拄着雨季，恁拢毋知教会强要看袂着，迄草啊，无遐夸张啊吼，毋过草啊真，哦，真侪野草吼。好，咱来请师会来报告，咱来请师会来报告。哦，歹势，袂记甲生日的人祈祷，咱请生日的人来头前好无？生日的人今仔日拢无人伫遮，生日兄今仔敢有来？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好无？咱来纪念因。主，阮纪念陈牧师的妈妈，阮纪念牧师妈，伊得到你的怜悯，享受伊健康的身躯甲高龄的岁寿，阮深深感谢你。主嘛，为着细珍兄、彩霞姊妹、甲燕辉兄的孙仔苏生，佮有全个长老来祈祷。主啊，阮有遮个士大人以及少年人，因伫生日的时，虽然因今仔日袂当甲阮做伙做礼拜。但是愿主你稳定的油，亲自搁抹伫因的家庭、因的人生。愿天父上帝祝福因伫过来的人生365日，会当每一日拢恭敬甲主你同行，也得到上帝你的供应。主将日日互因，主你的圣神永远无离开因，帮助因。愿伫你面前同心祈祷，我耶稣的圣名，阿门。
即摆我来报告顶周的聚会，请咱家己看。本周聚会拜三8点，祈祷会伫礼拜堂嘛会当参加线上的祷告会。家庭礼拜暂停，青少市7点半伫教育馆。查经班拜六7点半伫教育馆2楼，也是礼拜当参加线上的查经。圣港复赛后礼拜书会，请钟宏仁执事领诗暂停，抒琴请陈美秀执事，书献请廖美娥执事甲张世昌执事。招待第3组爱餐暂停。新安讲读经表，请咱照即个顺序，逐工来读圣经。集体交通，咱本主日为着咱的细囝开学来祈祷，带领咱的细囝进到上帝的施恩宝座前，终身仰望神。第二，感谢俄罗上帝的保守，台湾的疫情有改善，防疫政策也有稍微来解封。咱教会主日礼拜已经恢复实体的聚会，但是依然请大家小心做好防疫的措施，注意自我保护，愿台湾的疫情早日得到控制。第三，欢迎大家参加线上的查经、耶稣的课程，请加入咱的群组，伫咱德堂教会的查经班。第四，尤纳清结束的纪念奖学金的申请，请咱较紧打成绩单交予伊真。请咱继续为生日的兄弟来祈祷。我们报告，请咱家己看，若有问题请向会计来更正。内底的事项第一，请咱继续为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感染期来祈祷。第二，请咱为身心欠安的受者张晨、詹清进、钟岩、詹达兄、詹天比老师、洪玉基技术娘、庄仁聚、刘克龙长老、洪在京、詹素莲、王俊勋、潘淑珍老师、詹秀丽。咱继续为这身心欠安的人来祈祷。第三，请咱为咱教会青少年身心灵甲课业来祈祷。第四，请为适婚的青年的婚姻来祈祷。第五，请继续为咱的姊妹教会、韩国妇人教会、日职教会、德克达雅教会来祈祷。请咱来吟上营圣诗499首，因光归圣父上帝。请咱起立，吟诗刷请真牧师祝祷。相信上为天，在地天，在地天，从来也永远的天，无穷无尽。阿门，阿门。愿主耶稣基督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感动，相通扶持，甲恁众人三个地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阿门。大家请坐，热岛闭会。